我是丽森林的花艺总监岳玲。毕业的季节即将来到，所以今天准备的花材，也是毕业的花束。那今天的花材有向日葵，那向日葵的花语也是鼓励着毕业的学生们朝着自己的梦想勇敢的前进，也祝福展翅高飞。手绑花的技巧呢，它最主要就是要做螺旋桨的一个方式。今天准备的花材有蔷薇，也有卡斯比亚，还有我们的水仙百合，还有这个桔梗、深山樱，所以一样都是用螺旋桨的方式来。这个是火龙果，那这一个是桔梗。花材呢，大概我们就分布这样子。我们有准备小麦，所以这个小麦也是丰收之一哈，也祝福我们的毕业学子们未来的人生当中有满满的收获，在人生道路当中都是成功，祝福大家。我也是利用这个小麦来做整个花艺的收尾。然后最后呢，将作品打结就可以了。整个手绑花完成以后，我们再修剪长度。其实你可以看你上面的花的长度，底下你可以用1:1的方式来剪。那当然你也可以用1:0.5或者1:2的方式，花角让它长一点也可以。那我个人是比较喜欢1:1的方式，比较平均。那我们修剪完毕呢，接下来还有一个动作哈。我在调整这个小麦的时候，我有些是让它往内，有些是往旁边，有些是往下啊，所以它是不规则状。这样的做法最主要是增加它的一些趣味性。今天的作品我们完成了哈，那就是刚刚提到的，我们用小麦来做一些变化性，然后增加它的一些趣味性，所以它的线条呢，我们做一些不规则的一个方式，放射状的方式来做呈现，也献给大家。在这里也祝福大家平安喜乐，别忘了关注我们丽森林的 FB， 随时会有美丽的花与大家分享，感谢大家。